这里我要介绍今天从路店拍卖网带回来的一只新玩具，是耀月的波塞顿机械轻轴全背光的电击键盘。那这组键盘呢，它在2013年8月份推出的时候呢，其实造成蛮多人询问，因为大家对这键盘还蛮有兴趣的。主要是说呢，它要做到这样子，像这种机械式轻轴那全背光的键盘，在其他家厂商来讲的话，像雷蛇或者 Danky 那这种键盘的价格大概都落在新台币大概3000到4000元以上这样的价格。那所以说这一组键盘来讲，它现在目前市价是新台币2190元，所以说比较起来的话，其实算相当的划算。那我们看一下，现在这是在那个官方的网页上面，我们看一下，它这边有对这个键盘做一些相关的介绍。那我们可以看一下它这一组键盘呢，主要它是针对 FPS、RTS 跟 MMORPG 的游戏类型做经典的客制。那它这一组键盘它是搭载德国工艺那个机械原厂独立的 MS 机械式的轻轴，所以说它的按压就是按键呢在按压的时候呢，其实会有那种段落感。那所以说你在敲击键盘的时候会特别有感觉。那它的压力克数是60克。那同时呢它有做那个全背光的部分，就是用 LED 灯所以它这整个键帽都会做发光。好，那当然它其他有强调它的一些人体工学外形结构之类的。那这个部分呢大家有空再上来这网站上面看。那我们这边来看一下它想提供那些相关的照片。那这是它的键盘的侧面，这是它的正上方的部分。那这是它的侧面。那这是它的键帽那也有提供这个 LED 灯。那这是它的背部的部分。那这是这整个键盘盒装的部分。好，那我们再继续往下看。那这边呢都有做一些它相关的这个介绍。那主要4段的独立的 LED 青色的背光亮度可以做调整，所以它可以4段的部分。那这边有介绍它是用德国工艺的那个独立的 MS 机械式的轻轴层制。那它有做6到8颗的防轨键设计，也就是当你当6到8颗键同时按下去的时候呢，它都不会有冲突的情况，就是每一颗按键的指令都可以顺利的送达。那它有做复合式的多媒体组合键跟双CTRL 的快捷键的切换设计。好，那这些介绍的部分呢大家有空再上来看。那我们接下来就直接来看我们今天带回来的新玩具。那我们先来调整一下脚架。好，那我们先把那个袋子先拆起来。那这个就是桌上呢就是我们今天带回来这个新玩具。那我们先把这个前面的这部分先把它拆开。好，那拆开之后呢现在在桌子上面的这个，那接下来我们直接再把它打开。然后这个好像先看一下，这是它前面盒子前面的部分。然后这边有特别强调独立它的这个就是机械的blue， 然后 switch 切换，它这应该可以翻译成蓝轴那这是它前面的部分。那我看一下盒子的侧边。那这是它侧面的部分。这边是另外一个。那我们看一下它的背面的部分。那背面部分这边都有做一些相关的这个键盘的这些部位的介绍。那它的一些功能键的一些说明。好，那接下来我们直接把它做开箱。那这边的话，这盒子这边直接就可以做开启。好，打开之后呢，那这里面还有附一张发票，是2190元。好，那我们放旁边。
那我们先把这一组键盘先把它拿起来。拿起来之后呢，这盒子的部分，好，这边还有附这个说明书。好，那我们这个就先放旁边。那我们看一下，好，这个里面有什么？这个的话应该是它的一些键盘的一些介绍，哈，怎么样去连接。那这个一些说明。好，那它这个纸质做的还算不错。好，那我们看一下，好，那这个另外一本，这个应该有一些相关的介绍，不过它这个都是英文的。所以我们稍微看一下，好，有这个东西。好，那接下来我们把这键盘开启。好，那它这是只用一般的那个发泡袋装的，所以直接就可以把键盘拿起来。好，那这个键盘，好，我们把它放在这边。好，那接下来呢，我们直接赶快把这个键盘插上去来看一下。那这个键盘它这是一般是做一般这个头。那我们直接来看一下。好，把它插上去了，然后可以看到它现在这边已经键盘已经有发光。那我们看一下它这个键盘的话。好，可以说因为它全背光，所以其实非常的漂亮。可以看到它背这个，然后它按压的时候呢，会有这个段落敲击的感觉。这是全背光键盘的那个。那它这款键盘它没有做呼吸灯，所以因为我之前有上网路去看过。那这个的话，它就是按下去之后呢，这个键按下去之后，它这个 Windows key 这键就会失效。那就避免说被人家误触，因为有时候你在做一些游戏的时候呢，他怕会去误触到这个，所以说要做这样子。好，那这个就是我的另外一个新玩具，就是这个波塞顿的这个键盘。那我们看一下它的背面的部分。好，这是它背面的部分。那它是做防指纹的，也不是做镜面，所以它就不用怕说受到指纹的干扰。那这是侧面的部分。那好，不错，这个按压这个感觉还不错，可以看到这个清脆的感觉。那这是它的空白键。好，那我回到这个它的官方页面。好，那这边呢，我们就介绍另外一只新玩具耀月的波塞顿机械轻轴全背光的电击键盘。那就介绍到此，好，谢谢。